游台湾其实是很多超可爱动物的家。今天我们要一起来看看它们的迷人魅力，从森林王者台湾黑熊到害羞可爱的穿山甲，这些动物不只是萌，更扮演着重要的角色。首先，我们来看这只黑熊，你看它胸前这个 V 字形白毛，是它最酷的标志。它们帮忙散播种子，让森林生生不息，是山林健康的重要推手。此次贴过来，台湾森山阔，看到它卷成一颗圆滚滚的球帽，一遇到危险就会卷起来的它们，是台湾特有种，全身都是宝。它们每天吃掉数千只白蚁，是自然界的除虫专家。但是因为非法盗猎，它们面临极大危机。再来，它可是台湾特有的地质，羽毛闪闪发亮，被称为高山上的王子。但是森林被砍伐，栖地破碎，让这位王子面临灭绝的危机。还有台湾猕猴，它们聪明又爱群居，是森林里的傻锅塌子精。但是因为人类活动太频繁，它们开始与人接触，反而造成更多误会与冲突。那什么是生态多样性呢？这些动物背后代表的就是生态多样性。大自然就像一张网，每一个物种都息息相关。如果其中一个环节消失，整个系统都可能崩溃，甚至影响我们的食物、水和生活品质。那我们可以做什么呢？请看下一步骤。收用像是每天自备水壶、环保餐具，就能减少对自然的负担。知识在地与永续商品，选择知识在地农产品，不过度消费，也是在守护栖地。分享与关注生态，分享一篇贴文，参加一场生态讲座，都能让更多人认识这些美丽生物。这些濒危动物不只是可爱，更是我们环境不可或缺的一部分。从现在开始，让我们一起守护台湾的生态多样性。记得分享影片，关注自然行动哟。